我这个上面已经固定好了是吧？没固定。还没固定啊？嗯，等一下固定。嗯。我又搞了一个固定。对，好好。哎呀，等把厕所门装好，然后再把那个控制台那边固定一下就好了，就可以走了。哦，还有在拖挂了。现在咱们到卫航的 B 型防救场里面又来参观了，反正闲着也是闲着嘛。哎，他这边有一辆好短啊，估计是五米吧，五米的 B 型短轴，好萌啊，看到没有？好萌啊！但它虽然小啊，可是它这边有一个户外桌板，然后这边有一个燃气的接口，这个应该也是新车吧，还没上牌。应该是客户订走的车吧，应该是快造好了，能看看吗？这上面，哎呀，不过它这个是前后没有贯通，被副驾驶挡住了，看到没有？我好萌啊，好像是去看看啊，这车上面有床吗？哎呀，搬不开，哦，他把钥匙锁住了。真的，这个大通 V80 B 型短轴的真的好 Q 好萌啊！你们看，它上面好像是铺满了太阳能板，你看超大一块，看到没有？超萌超方便，停车这什么的，感觉日常用都可以。而且它后面这个空调，据说是特别好一点 ，DME 的直流的。特别省电，直接挂后面，然后还有个小爬梯，我给你们爬去看看啊，上面是不是太阳能板？哦，上面还不是，估计是以后还要铺太阳能板的，挺规整的哦，你看这个是硬的。好 Q 啊，这个短轴的 V80 好像价格只要20来万吧。特别萌。等等，我让他们去拿钥匙了，然后咱们继续看看。然后还是飞尔玛的户外遮阳棚，然后是电动踏步。好 Q 好萌啊，这个真的日常都可以用，真的日常能用，很漂亮。但它座位只有前面两个，正驾驶跟副驾驶，后面好像没有卡座的，也是它的长度决定的，它只有短短五米吧，应该五米都不到吧。哦，现在咱们来看看电动踏步。哦哟，撞到头了，它这个空间就这样的，就前面就是副驾驶，然后这边一个小餐桌，哎呀，像空间呢确实有点局促，但是好像人站不直嘛，在低里面，啊，在这边我1.77米1.78米是站不直的，女生过来是能站直的，毕竟车小。看一看这边的电池应该是300的吧，是吧？300还是400的铅酸电池吧，然后3000瓦的逆变器，然后清水箱、污水箱，然后这边后边是一张挺大的双人床，你看后边一张挺大的双人床，然后这边是房车的便携马桶，上方排风扇了，然后这边一个行车空调。其实麻雀虽小，但是五脏俱全啊。在后面可以站直一点点了。然后这边一个厕所。哦，这边算是厨房了哦，厨房、厕所共用的。看到没有？这边一个大点的洗手池，然后下面一个冰箱，小冰箱。这么黑能拍？能拍。然后这边一个洗手池，一个燃气灶，
还是麻雀虽小五脏俱全了。我感觉这个车挺有特色的，挺小，挺小挺灵活的一辆小房车，感觉适合两个人，是吧？哎呀，看这个空间感，就是人稍微有点站不直，稍微要低一点点头了。上方还有两个储物柜，然后这边呢还有一个应该是桌板吧，放到下面来，哦，放到应该是放到下面来，可以变成一个会客厅，是吧？放在这边一个会客厅，晚上把它放上去，然后把这个沙发放下来，就能变成一张双人床，基本上就这样的格局，感觉是挺小巧挺方便的。对于想把房车作为日常家用的人来说，是感觉这辆小小的还是挺好的。反正车虽小，但是这个短轴的真的挺 Q 的，挺萌的。